暴风中的平静。忧虑的情绪，对不确定性的不安，是每个人难以避免的想法。这样的情绪消耗，对于解决问题其实没有任何帮助。上帝给我们最大的恩赐之一，是出人意外的平安。这样的平安，不是盲目没有依据的低估问题的复杂性，而是知道在一切之上的神掌管一切。在问题发生前，他已经预备了答案。他不但有能力，也从不迟到，会为我们平息风暴。亲爱的天父，你能平静风和海。耶稣与门徒在加利利船上，狂风大作，水不断灌入。在这时候，耶稣平安地睡着了，并未被风浪摇醒。门徒们摇醒耶稣，恐惧地告诉耶稣，大家要没命了。他起来斥责了风浪，湖面就平静了。与耶稣最亲近的门徒，在危急时刻，信心早就抛诸脑后，忘了自己身边是大能的神，只看着眼前肆虐的暴风，虚惊一场。祷告上帝，让我们总是记得身边一切的环境，无一不在神的掌控之中。即使狂风肆虐，大敌当前，你也永远在每件事、每个境况当中稳坐宝座。求你帮助我们在这样的稳固根基与确定之上，能拥有属天的平安沉稳。因我们不是靠着自己和人的权势，而是倚靠神的大能。当我们知道上帝终会得胜，风和海就要平静，我们就能避免不需要的情绪消耗。祷告我们在平静安稳中见证神的神迹奇事。谢谢你，我们这样祷告祈求感谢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